晚上吃完宵夜去睡觉的时候，可能睡过1-2个小时，他就会咳嗽。我最近讲胃食道逆流，拿你左边的手肘放在你手背上面，压着它，然后身体因为左边痛，往左边轻弯，右边这个地方打开，所以这个地方它就不会被震动到，就不会痛。咳嗽的原因真正百种，我们常讲个阿嬷讲的古谚语：医先惊地少，头水惊了老。因为抓肉抓不到啊，咳嗽常常都医不好。对，然后中破塞惊板中倒，它有可能跟什么鼻腔有关，跟你的消化道有关，也可能跟你呼吸道有关，因为这些都在这个上面。对，那刚才有提到说那边有很多一些所谓的受体，说一刺激到你就是咳嗽，所以但是你什么时间去刺激它，这就很重要了。像举个例子，如果你有可能是刚起床或平躺的时候，平躺的时候，因为你平躺下去不到10分钟、20分钟，你就觉得会咳。那你咳嗽，你会觉得你后面那个循环学好像有个东西异物感，那个什么有可能鼻涕倒流。OK。那再过来，现在很多人因为肠胃的问题，我最近讲胃食道逆流。那胃食道逆流的病人很特别，是他可能吃饱饭，一平躺没多久，晚上吃完宵夜去睡觉的时候，可能睡过1-2个小时，他就会咳嗽。对啊，因为他可能逆流到咽喉的地方，对，也在咳。对，这时候病人说奇怪，我明明是来看感冒咳嗽，为什么你看我的喉咙就知道你有胃食道逆流？因为它有后咽部有被胃酸腐蚀过的痕迹，会有红红的发炎的样子。对，而且它会有上面有一颗一颗，有点类似那种白色的那种石头状，我们在医学上面叫做鹅卵石的步道。所以看到这个，我都会跟年轻医生说，当你看到这个就知道这个病人一定有胃食道逆流，而且它是胃食道逆流引起的慢性咽喉炎。那他的咳嗽的问题就是胃食道逆流。那再过来，最近季节变化，气喘的病人特别多，所以我常说，我都不看气象报道，我都只看我今天的病人的疾病，就知道最近天气好不好。因为还有什么呼吸道的感染，是不是？对，感冒病人本来就是以咳嗽来表现，那有一些是慢性的呼吸道问题。对，讲到慢性呼吸道疾病有一个很有名的疾病，就叫做慢性呼吸道的阻塞。对，这个疾病其实真的还蛮恐怖的其实就是肺部发炎，然后慢慢退化的一个毛病嘛在很多的老烟枪身上都有看过，像我自己的那个爷爷，他就是这样子他抽烟抽了一辈子，其实在他过世的前几年，我整天听到的就是他在咳嗽跟吐痰。对，每天旁边都放一个卫生纸，整天都在吐痰，那叫痰盂。对，然后走路没2步就气喘吁吁。对，其实我们在医学上面常常遇到有人咳嗽，咳到什么程度？肋骨断掉。对，然后那个脊椎盘，害我都以为他骨头有转移了。他说哇，这我第一次看到人家咳到肋骨断掉，怎么有可能这种事？那甚至我们常常其实很多人自己有经验，当你咳嗽超过2个礼拜，你会觉得哪里痛？肋骨下缘痛，很痛，好不好？对，没错。那我们都知道。刚才有提到说咳嗽有痰要咳出来，可是你已经痛到不能咳，痰又咳不出来，会从气管积到往下变成肺炎，这时候怎么办？像我今天早上就有个病人，他就是咳了3个礼拜，跑来看我，哪边痛？他左边的肺下叶会痛，我说那我教你一招，先把你的右手的手掌，放在你左边会痛的地方，当做一个软垫。这时候拿你左边的手肘放在你手背上面，压着它，然后身体因为左边痛，你往左边轻弯，右边这个地方打开。所以当你咳嗽的时候呢，这边压住，这边一样你可以咳嗽，可是你这边不用到力。OK， 所以这个地方它就不会被震动到，就不会痛。那这边利用这边的力气，去把你该咳的痰咳出来。那这个我自己给它一个名字叫做抱肚弯腰咳。抱肚弯腰咳。对，那用其他的地方这样去咳嗽的话，基本上你把痰咳出来，你的病情才会改善，而且你这样不会痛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说你的病情就会好很多。对。但是如果你痛右边，你就记得是抱。对，记得抱左边，要抱对边啊，对，让那个疼痛的地方不要被那个呼吸那个咳嗽的，因为拉扯到，因为很多肌肉都要用力嘛，可以保养。这个方法教给大家那有没有哪一些咳嗽的症状一出来，你就要小心，不是在家里面喝药水就可以，不能等2-3天的那一种？我们常见到说有几个症状大家特别担心。第一个，持续性的咳嗽。其实大家给一个观念当你咳嗽超过2个礼拜，要去找医生，先做一个胸部 X 光。OK， 因为在台湾每年还是会有一定的人得到什么肺结核。那肺结核这个病，基本上我们知道咳嗽，我们的诊断是，如果你一直咳嗽超过2个礼拜，咳中痰有带血的话，基本上或者说你已经有接触到有肺结核的人，基本上你就要来做这些检查。那这个检查很重要，是因为才能决定你后续要如何去积极治疗这个
肺结核。因为一般的小毛病基本上咳嗽是不会超过2周的啦。对，你超过2周就真的要小心了。没错。那再过来咳嗽形态的改变，形态改变，我们常说其实有时候咳嗽，当你把越咳越严重，对，而且咳到会喘。OK， 我们说咳嗽跟喘是一个不一样的事情。所以说喘的话，比方说你可能有到下呼吸道感染，或者你的整个肺功能受影响。就是喘可能是那个气体的交换已经受到影响。对，甚至你的心脏可能也受影响。我们常说心肺它是联想在一起。当这个病情变化改变的时候，你可能还在那边喝止咳药水，而且本来从1天喝2罐，喝到5罐，你觉得还可以的话，表示你的问题可能越严重。对，那你说痰中带血，基本上你有可能一般咳得太厉害也会有血。对，或者说你本身有些牙周病也可能会有血。那基本上我们也怕说你的血可能来自一些比较深层的，或是一些真的跟肿瘤可能有关系。那再过来，如果说你心脏不好的人，他会咳一个什么？那种叫粉红色的泡泡痰，这是肺积水了。对，没错。所以这些问题说，如果痰的颜色不一样，甚至你说以前我们会看说，你的痰的颜色是什么？是浅黄色，还是深绿色，或是铁锈色？那是我们医生的专业判断，说是不是有什么其他一些细菌性的感染，才知道如何去用药。再过来，如果说沙哑，我们常说我们声带本身它是有一些神经来控制。那当你可能你长了东西，伤害到你的反喉神经，你造成声音沙的时候，这时候就要去特别的担心。对，因为我们之前也遇到过那个食道癌，往外吃到反喉神经在沙哑的。是的。对啊，就是本来看胸腔科，就被转到胃肠科，诊断出来食道癌之后会，所以他说咳嗽如果有这几个症状，真的要小心啊。健康2.0 YouTube 频道会员专属课程，医生一世乳癌篇。我将在4周的课程中带领你深入浅出的了解乳癌的预防跟治疗。乳癌其实不可怕，赶快加入健康2.0 YouTube 频道会员，超值活力班、军容养生班都能线上观看专属课程，还有好礼等着你哦。